这下的小雨儿啊，哎呀，这你跑这里来捉迷藏，我看行。又采这了些啊！这还有先把这个切了。哎呀，冒雨摘黄瓜呀！不摘就老了。哎，可快的了。可不咋的。给我摘个啥？是的。来呗。这儿有一个，那还有一个。哎呀，这个造型，这个。这是年轻是的，这还有一个。哎呀，这玩意儿挺好啊！这一大会儿就摘了一大筐。哎呀，这是2个品种，是不是？对，2个品类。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兵临城下。威海的雨啊，是从昨天晚上下到现在，那么时间呢，已经是中午的11点半钟了。目前呢，还没有停雨的意思。今天呢，本来一早起床啊，是准备去工厂，处理改装床车的事情，但是啊，由于这个雨特别大，今天呢，所以说就没去，老老实实的在山庄躺了一个上午。那么现在啊，已经来到了中午，燕儿姐啊，在忙活给我们做一个简单的午饭。给我做点啥呀？中午？啥的大肠。大肠怎么做？是呗。啥大肠？行，炖个茄子汤。炖个茄子汤。再看看家人们，看看哈，这都是我们自己家菜地产的菜，豆角，这还有茄子、土豆，包括西红柿，这都是我们菜园产的。这又是采的啥呀？香菜。在后园又摘这些黄瓜。在后园摘的这是。对。香菜呢？香菜后园的。哎，真好哈。这都吃汤里。在这里啊，兵哥也给家人们分享一下哈，燕儿姐做的香酥炸大肠。那么首先呢，我们的主料就是刚刚开始啊，燕儿姐准备好的猪大肠。那么不喜欢吃太油腻的哈，家人们哈，就可以把这些大肠里的肥油啊挤出去，然后呢，还得用这个调好的泡打粉。那叫脆炸粉啊，脆炸粉，白面，再少放点盐，再加点盐，对，然后呢加水，加油，少滴了一点油，等会儿我调的时候你看着呀。好嘞，啊，这是脆炸粉哈，加点面，加点水，给它调整均匀哈，都是糊状的那种，糊状就可，是不是？对。盐也得加适量，是不是？盐少加点，看这就有点稀了，再添点面。再添点。这样一来，炸出的猪大肠啊，特别的好吃，香脆。这样就调好了。完了，少倒一点油。好。这玩意儿挺费油啊。挺费油。然后还得把它这个带上糊呗，就是全都和上哈，挂上。油温开热，7成热，7成热，再往里一炸就行了。对。但是啊，这个玩意儿真的好吃啊！别看它费事，不费事其实。油有点少了。可以行，不少。
待到炸至金黄哈，就可以出锅了。看看家人们，这玩意儿啊挺好吃啊。还是燕儿姐做这个大肠好吃啊，特别香，而且还很脆。那还等你跟他喝点儿，你不来呗？啊，但是这玩意儿啊，不能多吃，能吃的吃个5、6块，不能吃的吃个2、3块就解馋了。你多吃点行。然后呢，给我炖的茄子汤，这是炖的茄子汤，行不行？但是这家里的饭太香啊！我再给你们上个菜，这个豆腐黄花鱼，这个挺好吃。咱们以前老吃豆那个豉，不念豆腐那豆豉啊，啊，那这是念啥呀？念骨还念豉啊？豉啊，那我呀，没文化，真啊。你是不是嫌我炖的茄子不好吃，不入你味儿吧？再给你们添一个菜哈，再来一个罐头，豆豉黄花鱼，啊，尝尝拌肠好不好吃？豆豉好吃，好吃啊，你豆尝尝。豉鱼都好吃。豆豉鱼味儿都不错啊。怎么样？行，这个牌子也是行也是一个老牌子了，口味是没问题的。啊，也吃饭吧。又下地了，下地摘黄瓜，都摘那么多，又摘这些呀？不摘就老嘛。哦，蘑菇，就看看木耳长得挺慢的。嘿嘿，木耳长得慢哈。哎呀，这咋的了？但是它长得可不慢哈。哎呀，这蘑菇啊，看看是不是？啊，真是摘了吧，来了吧？行，来，嘿，哎呀，长得不错，不错，不错，长势很好。行，走吧。你拿那个，我拿这个大的。哎呀，看，看这个小的，咦，挺沉。挺沉，都不少哈。现在啊，时间是来到了下午的4点半钟。那么我和燕姐啊，今天还得当值去饭店帮忙，所以说啊现在啊就得下山去店里。而且啊，哎呀，看家人们摘了差不多2筐的黄瓜。那么我们吃不了的时候啊，剩下的很多黄瓜也可以正常销售给自家的饭店。那么好了，亲爱的家人们，这期的视频呢，斌哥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您的关注，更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儿子回家。